田电子助力转向打方向一响，首先把方向柱拆下，裁下电机及控制盒，让你看看里面的构造。这不是吗？打开就看见烂了一个零件，为了减月米，更换小配件就好了。这也太坑了，净盐失焦的，还在掉渣。更换一个全新的配件，对比一下，只更换一个配件解决问题，车主会不会责怪我太便宜了？完美收工。记得你的车是电子助力的，左右打方向时一响一定要检查这里，再看其他的零件。